现在佛庭，有些人会不知道到底神经科是在干什么的。就一开始就是刚进学校就会讨论说，大家爸妈在做什么工作嘛。然后说哦，我爸是医生。然后说哦，你爸什么科啊？我说哦，神经科啊。神经科哦，你说看那个塔卡派克那种人的吗？他说为什么很多人都会搞混这两科，我都不懂为什么。因为神经科就是比较看是生理层面的东西嘛，精神科就是看比较心理层面，这是很多那种比较没有涉猎过这边的人都会觉得哦，两个应该是差不多，反正神经就跟神经有关嘛，他就神经病哦，神经病，就哦神经内科看的东西，就哇，但是之后跟那些同学解释完之后，他们说哦，原来我自己犯了那么蠢的错误。我记得他小时候做了一件事情，很好玩的一件事情。我那时候礼拜天会去查房，那有一天那时候巧莲智巧虎，他就带着他的那个听诊器，穿着小小医师服，礼拜天我就牵着他的手去医院查房。我想那时候是不是搞不好真的是想要当医生？虽然我们真的是没有，那时候算是有，那时候种下的，也许，然后其实后面其实他偶尔还是会跟我聊一下，说，比如说神经那一些的东西啊，等等那一些，而且有些时候，比如说我们去做取酸完之后，我回来你跟他讲，我刚刚那个病人躺不进来，走得出去，出院之后完全好了，他就说哦好厉害啊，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偶尔还是会跟他分享一些事情，然后听他的眼神还看着我，好像有一种蛮兴奋，对，兴奋、崇拜的眼神。虽然我还是不太希望他走医科，可是反正我就觉得这个就是他自己选择了。君汉跟宇汉来，我爸是生活白痴，生活笨蛋啊，他会夹娃娃，你知道吗？他从我还没出生的时候，在追我妈妈的时候就在玩，因为家里会有那个玩偶，就一袋一袋用垃圾袋装起来，又很大。是他夹得很厉害吗？他其实是靠钱，他是靠技术。因为他还说他年轻的时候那个爪子比较牢靠啊，比较好抓这样。他抓国啊会有10个借口，他就会说什么哦，你们现在这个设计不好啊，怎样。他会去怪那娃娃机设计的。不是，有时候真的设计不好，这个他有点违背我们的这个信任。你觉得生活上是哪些有白痴？家里不是常有洗衣服嘛，就会用洗衣机洗。那我小时候的时候，可能洗衣机比较简单，操作比较简单，按钮比较少，它可能转一转，按一按，然后就可以操作了。可是现在呢，洗衣机越来越进步了，它越来越复杂。那他有时候就在那边研究半天，然后找不到方法，就会叫我们2个来，或者叫妈妈来，说秀这个怎么用？然后我妈可能就3秒钟就帮他解决他刚刚半小时的这个问题，这样子。他就开始碎碎念说，这洗衣机难用啊，不要用什么之类的。所以呢，就变成常常说他要干嘛，都会先叫我们来，然后就有点伸手牌那种感觉。都一样吗？像我在家里，我手机要换手机，我就叫我儿子来。我要是看 MLB，我的网站是几什么？我的账号是多少我都不知道，他全部要帮我输进去的。对啊，我们电话还不会输人，比如说郑医师打来，我还不会输郑医师的。这你也讲就是，你要生活白痴，我们都是生活。那你干嘛换这么贵的手机啊？流行啊，身份啊，什么话？一个大哥不用 iPhone 12，难道是 iPhone 6吗？我现在 iPhone 了，我现在是 iPhone 6换到12，我中间没有过程。怎么讲到我了？不好意思。还有一个就是可能他在医院比较忙嘛，回来就很累。然后有一次我记得妈就很累，他叫我们来倒垃圾。他就说好，大家来倒垃圾吧，然后开始指挥我们说你去收厕所，你去收客厅啊，然后完全没有动手，就动嘴啊。他都在沙发上讲这些话。对，然后我们把那个垃圾桶里完之后，不是垃圾袋嘛，他就把他刚刚新的那张卫生纸丢到新的垃圾桶里。对啊。可是你爸爸忙一天，最大享受就回到看到那个黏在沙发，然后看电视，然后看体育节目吗？还是不是看 Netflix 或者是 YouTube， 他比较常看 YouTube 啦。真是我们男人到家里，其实有时候是一个心态，就想休息。而且你不知道，其实回家看到全家在一起，我们很快乐。那希望全家一起做事情啊，所以我有安逸感啊。对啊，那种幸福感不一样。那因为我们比较擅长出嘴巴，他们比较擅长活嘛，所以大家分工啊，对啊。那爸爸不运动的吗？他就是喜欢介入我们的生活，介入。就是我跟哥哥小时候喜欢打棒球，就会把袜子折成球，然后自己打。然后有一次爸爸就很积极的想要参与，他就来跟我们一起打。结果呢，他一把球打出去，然后打到那个就是客厅的底处，就看到那个菩萨在开始晃，
然后换一换就蹦，我就想说啊，完蛋了，我跟哥哥知道妈妈很在意这个东西，结果我们去看就这个哦，对菩萨，对，你看它原本是全黑的，然后下面包青天，然后他的耳朵还掉下来，对，然后我跟哥哥就很害怕，我们就说好说，如果被妈妈发现，第一个指向爸爸，绝对是爸爸做的，结果妈妈一回来马上发现，我们就直接把它出卖掉，把它就被骂了。不是啊，因为我们打了那么久，在家里玩那个，我们都不会出事不会，把结果弄坏过啊。他一来就出事。这个就是其实因为我跟亲子活动是比较难的嘛，在家里难得。如果我是感觉菩萨应该也是感动了，所以才打下来。不过他们两个我印象很深刻，他妈眼睛很利，一回来就觉得那个菩萨不对劲，就说菩萨怎么了？他们两个那个手指之运动，那一致性马上举我后来有承认是我啊，对啊。的确就是你啊。对，我们常常看的节目呢，就谈到这个艺人跟小孩的。那你看今天看的难得看医师他们的家庭啊，也很难得。那最后呢，我想每个人要送一句话给爸爸啦。我觉得谢谢爸爸，现在让我靠，以后你可以靠我。哇哦！可是我的意思说，爸爸如果能做到90岁是幸福。为什么？人要动就活。你爸爸，你看每天跑，他都有精神，他很厉害。他每次那个脚本要这么复杂，他可以讲到这样，他就是靠演讲，你知道吗？跟靠打那个网球吧，有运动。这句话有感动吗？谢谢啊，就之后在医学系，然后在医学院，然后在医院，就不要太欺负我。然后，因为我常常跟他讲我怎么去电学生，不会啦，照顾你都来不及了。最重要的是什么？就是3不5时我们要做什么事。来，燕城，到现在才越来越有感觉，就是老妈给的资源真的是很多很多。很爱你，对不对？对啊，就虽然有路跑衣服，可是就是各方面还是都对我蛮好，就其实我过得蛮舒服的啦。然后就是以后也就是如果还有什么需要帮助的，再麻烦您了。请多多提拔。就只能说很感谢，就是比如说我觉得我最大的收获就是价值观了。以前这样的教育可能会觉得很凶，但是后来回过头来才发现，那其实是真的在帮我，所以谢啦。那我这个儿子很贴心，我们睡觉前都还会 kiss，互相 kiss，对。是，爸爸从我出生那段时间就一直工作，很辛苦这样子。只是说我知道你回家很累啊，半夜看电视的时候，看完记得进房间睡，不然你外面会着凉。虽然因为我其实生活作息比较不好啊，我会看他在睡着，我会叫他一下，他真起不来我就把他干醒回来，就是好好照顾身体啊，睡觉好好在床上睡这样子。然后就看，到这个年龄一定在沙发上被电视开大声才会。还会睡着。你把它关掉，他啊？遗憾。我想说，虽然爸爸在生活教育上对我没有什么帮助，可是我很谢谢他，就是近年来越来越看到那个家庭的重要性。虽然小时候常常不在家，可是越长越大之后，他愿意多花时间来认识我跟哥哥。然后呢，他会希望一直陪我们出去玩，虽然最后不出去的都是他自己。就是他可能前一天就看 YouTube 看什么号角响起啊，或者是一些 YouTuber 拍他们出去玩，这家食物看起来很好吃，我们明天早上8点出发去基隆啊，或是宜兰啊，然后不然去哪里吃饭好了。然后我每次可能都会7点40起床等他，就他都睡到9点半。然后后来说，不然我去附近的不让去吃到。我其实很感谢我的太太。我们今天来其实只有父母亲的一个而已，其实父母亲2个是共同角色。那老实讲，我缺的课程是我太太帮我补上的。那慢慢学着长大，我太太就说，一人要 balance 一下，因为我运气很好，2个是男生。那男生在成长路途上，接下来可能爸爸的角色就比较重，所以我们慢慢就 balance 在这个部分。不过我其实很谢谢我2个儿子，很顺利、健康，那个心理健康的成长。其实我们互相在回馈啊。其实我今天是非常谢谢他们，因为也是求很久才让他们来上节目啊，是吧？而且他们来都是第一次，我们感动哦。这个是在每个位置相对的也有好处，当然也有相对的压力。我们有抱怨，但也要懂得感恩啊！这个希望大家呢也不要太酸这些
所谓的一些名人家庭，什么靠爸一族啊，对啊，本来家庭这是生命与共的，这家族本来是这样。那到20岁、25岁之后，真的要靠自己飞了，对不对？当然父母永远担心不完，对不对？小孩要各自爬山了哈，各自努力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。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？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